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非常的开心，因为终于到我开箱了耶！前几天呢，我就已经在看到，就是 FB 上面看到有很多网友，就是那些台湾啊、香港地区的朋友，他们全部都已经在拍开箱了嘞，已经在拍开箱影片啊，或者是在写一些开箱文。然后我的呢，竟然到现在才收到。真的是不知道他们是为什么新加坡会来需要等那么久。没关系，现在我们来开箱吧，我太兴奋了。就算我的儿子在外面尖叫，我也不想理他了，就让我的公公跟他玩吧。如果有一点吵，有一点杂音，请就是原谅我 ，OK？我已经开了，已经忍不住剪开了。今年的是黄色的，好漂亮哦！虽然前2年都是一些比较粉色系的，不过黄色我也很喜欢。今年的呢，我好像买太多了，因为跟前几年的相比，就是比较重，但是我还是觉得不够，我还是觉得我应该买更多。噔噔，哇，今年有英文字诶。Don't just reach for the bandage. 365 days is plenty of time to fix things up right. 这个是说什么呢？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解释。就是可能，当下就是有365天，就是有很多时间可以去弥补一些你觉得平常犯的错啊，或者是觉得可以做得更好的事情，就是不要只是想要去看要怎么解决这件事。希望这个解释有一点就是令大家满意啦，或者如果解释错的话，你可以在留言板下面告诉我啦。噔，其实我买很少，因为就是有看我之前影片的朋友都应该知道我不买胡波的外皮，因为我觉得胡波的外皮呢，第一就是它很丑，第二就是它很贵。OK， 这是个人想法啦，这个是个人的，就是 preference，OK，就是觉得不太喜欢，而且又觉得有点卖得过分的贵，所以我就在淘宝买。我通常会在淘宝买，或者就是还有很多地方像虾皮呀这些，我都会在上面买。好啦，首先呢就是这个透明的外套吗？外套听起来怪怪的，就是一个外面的 cover，就是防止那个外皮肮脏。这个的价钱呢跟淘宝的一样，就是不会差太远，所以我就干脆买HOBO的啦。我觉得这个非常重要，因为这个可以保护那个外皮。这个是今年的那个赠品啦，我好喜欢去年的那支笔，我觉得非常好写。然后这个我不知道我这个拿来干嘛不过是一个很好的收藏品啦。这个呢是猫猫的贴纸，我觉得非常可爱，所以我就买了。其实我本身很怕猫的，但是我很喜欢有猫的一些文具。然后这个呢是 Hobonichi Paper， 我不知道我买这个来干嘛，但是我觉得应该是可以拿来画画吧，或者写一些 notes。手账方面呢，今年我选用了这个限量版的小熊英文版。之前呢，我用的是日文版本的，而且我非常喜欢，因为日文版本的呢，里面那个内页色彩缤纷，看得很开心。但是后来呢，我就被这个限量版这3个字给就是骗到了，就买了这本小熊的英文版，耶！限量版本的，我觉得非常可爱。但是后来呢，我的朋友就告诉我，你买小熊的跟没有买小熊的，其实呢都没分别的，因为你的书衣跟你的外皮这样盖上去啊，谁知道有没有小熊呢？小熊就看不到啦，对不对？所以后来我想想看，这样说也很像蛮有道理的，所以现在我有一点点的后悔。
好啦，今天的介绍影片就到这里啦，是有一点点的无聊，不过希望大家就是看得很开心啦。希望大家喜欢我的影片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